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577集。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阿帕奇所推出的，给领袖之证 Voyage Class Optimus Prime 所使用的一个货柜。那具体来说，究竟领袖之证里头的 OP 有没有拖着货柜出场？其实我已经没有印象了。那么，但是开头动画好像有吧？但是不管怎么样呢，只要是地球的卡车头的 OP。一旦推出玩具呢，大家都会非常热心的呢去使用各种目前推出的货柜，看看谁跟谁能够搭得上。所以货柜之于 OP 的话呢，真的是非常的重要。那么这一次的这个货柜的话呢，长度的话呢，估计应该有40公分长了啊，相信很多人都有这个尺度的小腿吧啊。那它下方的话呢，有一个两侧翻出来的支架，这个可以提供在没有卡车头的时候呢，能够单独做一个摆放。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细节，主体来讲的话呢是亮银色，然后中间是铁灰色，以及这个卡车上面一个横条纹。那它这个地方弄出一个空白的派系标志，上方的话呢有一个类似于是什么的符号啊，这个我就不是很清楚了。两侧的铁灰色啊，这个地方让整个银漆这个地方看上去的话，机体的层次感又比较强。那以整个货柜的造型来说的话呢，底盘显得中规中矩，侧边这里稍微潦草。那这个地方如果能再多一点什么东西，可能会好上很多。但是我对它的后面的门，我觉得做的挺不赖的。首先车尾灯、方向灯都有做出来，包括侧边这些小地方，这个地方有这个金色的这个小点缀，这个应该都是警示灯啊。那它的一个侧边这个地方做出一个突出的这个造型，那做出来的话，就感觉这个地方就很结实啊。当然是看上去很结实了啊，当然实际上把玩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翻开之后可以看到内部，那它一样啊，从这个地方一样是可以拉出来的，拉出来之后的话呢就可以放下来，有一个往下拖的一个斜板。那我们可以看到门的内侧啊这里面的话呢就是塑胶的原色啊，并没有上银漆，稍微有点可惜，但细节还是有一些的。那我们的话呢就来试一下它这个把这个货柜的后面这个托板给放下来之后，如果是领袖之证的话，标准的 Deluxe 等级的玩具的话呢，是刚刚好可以放进去，但是比例上可能还是稍稍有一点偏，我说玩具可能这个车子可能还是稍微有点偏大了啊。那他们自己阿帕奇的官方的是用了 RC 做比例尺，但是他们的那个 RC 是 Deluxe 等级，我拿的这个是 Legion 级的等级。可能 Legion 级的一个等级的话呢，可能大小尺寸会比较接近啊，会稍微接近一点点啊。当然是看这个是，反正玩具本身你怎么配比例随便啊。因为领袖之证的玩具其实比例在交通工具上全都是错误的啊。官方当时就是只有对人形做比例的调整，对载具的调整是没有办法一致达成的了啊。那它的这个货柜的话呢，我们就试着呢把它跟这个车子的话呢做一个组合，它这里的话呢有一个往前往后的一个组合方式啊。那我的个人的建议吧啊，我们先试一下啊，往后推到底。如果你往后推到底的话呢，跟这个孔洞做结合啊，这个是阿帕奇推出的一个日版的配色，非常漂亮的一款。这样扣下去啊，你会发现呢，它的车头呢跟货柜的话呢几乎是快要碰在一起，它的车头已经没有办法转动了。当然这样子看上去其实是很霸气，我个人也不觉得它也不觉得它难看，但是在行动上是有问题的。你可以直接拉着往前面拖出来啊，那个零件就会打开了啊，那就可以做出一个往左右做一个90度甚至于超过90度的超级急转弯。那这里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展示一下它的一个推车，你看到没有，前面的卡车头加上后面的这个轮胎啊，十颗轮子同时滚动的感觉，哎，这个感觉真的很舒服啊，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啊这么长的交通工具一次推车呢可以推得这么顺的了。那它的话呢全部都是这个向前方啊是打铆钉的轮胎，那后方的话呢也给各位看一下，它里头是有一个插栓的，所以这个轮胎的滚动性自然是会挺不赖的。那它还有一个收纳武器的地方啊，在这个地方你拉着拖出来之后啊，里头的话呢啊，你要藏多少钱都可以啊，你可以藏一些小东西，那最主要还是放 OP 的武器了啊。那我们的话呢，这个武器也不止放在这里，我们标准的一个货柜 MP10 的一个货柜的玩法
啊，就是把武器安插在里头，有这些孔洞啊，都可以。你如果想到武器呢，你都可以安插上去。那我们的话呢，就把这个基地模式的话呢，也给做一个简单的小展示。我们先把这个支架呢给弄出来，弄出来之后呢，我们就把它给斜放在桌上。然后呢，做个简单的小比例放吧。这个 Deluxe 等级的车子放上去其实很漂亮，没有问题。RC Legend 级的玩具放上去啊，因为这个没有侧柱，所以我要找个地方靠，这样放也是很好看。展示起来的话呢，还是很霸气啊，里头的细节什么啊，诚意也是满满的，很多很多很多的细节。那么武器的话呢，你也可以把它搭得很满，甚至你可以很多炮把它弄成是一个战斗基地台的一个样子，这个你都可以稍微做一个调整。当然，相比于 MP10 的话，它少了一个类似一个指挥塔，有一个指挥臂啊，有一个修理的一个小机器人啊，在领袖之刃里头是也没出现了啊。那个东西的话呢，说不定也难保哪一天阿帕奇会不会突然又做出来，对不对？让这个货柜还有其他扩充的装备啊，这个也说不一定的。那么当然啊，最后的话呢，我们也是记得啊，给各位做一个把这个货柜的话呢，把它整个立起来之后的一个展示啊。那立起来的话呢，我们就拿出人形啊。那这个是我一个，这是我正版的一个F1 版的一个 OP，那张放着啊。人太壮啊，显得空间好像有点拥挤啊。不过就是一个比例就是这么样子了啊。那算是整个在玩具的用料上没有什么问题。阿帕奇的玩具应该是都是很坚固的了啊。那么这一款的结构也是非常的简单，它就是一个打开的盒装货柜而已啊，完全是要满足对于 OP 是卡车头，然后就没有货柜哈，感觉好像很奇怪啊。如果你有这种癖好的人呢？那么这款货柜的话呢，我相信应该会让你满意的啊。那我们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讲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